早安，清迈第二天。早安大家，我今天要去吃早餐，然后这间早餐听说是清迈很有名的凯格塔，我很期待。So这是我的早餐，然后这是凯格塔，超丰富的。然后它有附一杯新鲜的柳橙汁，然后还有两个那种面包，然后这样一个 set 才80块，然后我要格外点了一杯这个越南咖啡，我没有喝过哎，等一下喝喝看好不好喝。好啦，我要开动了。Hello， 大家，我现在吃完我的早餐。那我觉得那天早餐店呢是还蛮便宜的，但是我觉得它的面包没有很好吃，但是真的很便宜，就很像家常的那种早餐的感觉，所以其实也是还蛮推荐大家过来吃的。那我刚刚呢有在路边有看到我想要买的那种清迈的手工衣服，我觉得很好看，但是它这件要4000了，太贵了。嗯，你看这种手工，泰国的这种手工这种外套真的很好看，很有特色，但这一件都不便宜。像这一件外套啊，价格是6500，大家有没有看到？我觉得还蛮贵的。天哪，这件也要6000多，但我觉得我好喜欢哦。但是那个手工衣服，一件外套就要6000多，然后一个包包要1800吧，就大概近2000块。那其实这一趟我来就是想要找这种手工缝制的衣服。那我等一下要去另外一个市集，另外一个清迈的市集是昨天就是那个少数民族的摊贩他推荐我去那边逛，然后去找我想要的衣服的。所以呢，等一下我们就一起过去看一下，我希望可以买到真的我这次最想买的就是那一种衣服。嗯，因为在曼谷或在哪里都真的超贵的，希望可以真的去到一个批发的市场去买到真的物超所值的衣服。好啦，那我们就走吧。我来到了批发街，到了到了，终于到了。刚刚找车位找超久，现在终于可以下来逛。在吗？在吗？我现在已经开始在逛了，然后呢，我觉得这边真的还蛮好逛的。我刚刚就还没有看到服饰的东西，我就已经买了一袋，而且跟完全跟衣服没有关系的东西，就是一些什么编织的小袋子啊，什么木制品那些。我觉得这边真的很危险，对于我这种喜欢手工艺品的人来讲，我觉得还蛮危险，因为很容易花钱。好，那我等一下再继续逛了。超有过年的感觉的一件上衣，这些袋子都好好看哦，超漂亮的。大家觉得这件外套怎么样？这件外套还蛮有特色的，这全部都是手工制，穿起来像这样。
这边的东西都超级复古的感觉。蚕丝卷，蚕丝卷呢？蚕丝卷一个才3块，我也不知道拿来干嘛。我一直搞不懂我自己为什么一直在花一些不是我现在想买东西的东西，我一直在花一些什么小包包啊，然后一些很有特色一些工艺品，我一直在花这个钱，但我一直没有买到我的衣服。不行不行，再这样，赶快我要去买我要的。ไม่ได้เดินอย่างนั้นเลยนะครับไม่มีนะคะแกเป็นคนรับเด็กนะแกเป็นคนรับเด็กเด็กเชียงที่เนี่ยช่วยเด็กอ่ะเจ้าค่ะเจ้าHello， 大家，我现在其实已经离开清迈了，我现在要去清莱，然后呢，我现在应该已经在半路了吧。然后清莱的空气还蛮好的，好舒服，我终于吸到一个干净一点的空气了。其实清迈空气也不怎么样，曼谷更不用提了。好，那等我到清莱的饭店再跟大家说啦。这边真的好舒服哦，这边本来是一个休息站，然后它著名的点是这边可以泡脚这样，但现在好像已经关掉了，所以也没有办法泡脚，所以我就坐在这边休息一下，吹吹风。Hello， 大家，我现在人已经在清莱了。我真的很想跟大家分享这一刻，我抬头就可以仰望星空的那种感觉。我已经很久没有像这样，我一抬头可以看到满天的星星。希望大家可以看到，我现在本人不是透过荧幕看的话，真的是非常的壮观，而且空气非常的好啊！都已经不知道什么时候呼吸一口正常新鲜的空气都是这么奢侈、这么幸福的事情。天哪，这星星真的超多，超级漂亮的，希望跟大家可以分享。那今天就先告一段落，先跟大家说晚安了。希望大家喜欢我今天的影片，如果大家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记得帮我按赞，还有订阅我的频道啦。那我们下次见，拜拜。